老婆，我们从在一起到今天是第870天，相处的过程中虽然有许多摩擦，但我相信这些都是为了让我们变得更好的过程。外表冷酷、不善言辞的你，是我这一辈子看过最善良的人。虽然我们依旧会斗嘴、争吵，但谢谢你为了我愿意去改变。记得我曾经问过你为什么喜欢我，你回答我说，因为听到我说过我想要有一个自己的家。你说你听到这句话的时候不自觉的心疼我，就想要给我一个家。感谢你出现在我的生命里，感谢你对这个家的付出。未来的日子里或许会有更多的考验等着我们，但别担心，我们都一起走过的。平常的生活虽然很平凡，却是我小时候最向往的。未来的日子，不管是顺境逆境，我都愿意陪着你一起度过。一辈子很长，还请你多包容，因为我的脾气也不差。我爱你，老公。我想告诉你，如果在生活中遇到任何的问题、挫折、委屈、不公平，都不要怕，因为有我在。这个世界很大，我或许没有办法保护这个世界，但我能保护你。我爱你，老婆。站在这边好不容易，今天虽然我的爸爸妈妈不在，没有办法亲自带我走上红毯，但我想他们在天上一定会很为我骄傲，因为我把自己照顾得很好，还嫁给了一个真的愿意爱我、疼我的老公。其实都是在我跟玉琪的成长阶段，你们都在生命中担任着很重要的角色。我爱你们。